这是公视第一台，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。行政院针对选罢法修法提出复议，立法院会今仔日进行投票表决，最后是以60票反对、51票赞成否决复议案。顶礼拜因为流感就医有18万人次，国健署也讲食薰片2箱薰的人，为着流感和流感重症的可能性拢会增加。哈马斯指控以色列违反停火，讲暂停交换前日，串着随出声喊哈马斯赶紧放人，若准无食这停火协议就无遵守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2月11 AM 新闻，我是嘉豪。讲到这，行政院针对着选罢法修法提出复议，立法院会今仔日进行投票表决。民众党的立委呢，黄珊珊含林一军无投票，最后是以60票反对、51票赞成否决这复议案。行政院就回应讲，院长窦永泰拢无受到邀请来说明，对这复议案的结果是袂感觉意外。不过，民进党团也讲会提出暂时处分和释宪。本院原决议予以维持。行政院针对立法院三读通过选罢法修正案提出复议，立法院会11表决虽然民众党立委林奕芬、黄珊珊因为出国无投票，最后由原伫拿被联手之下以60票反对、51票赞成，复议案予否决。要不过民进党团请声，要提暂时处分甲释宪。标准配备就是暂时处分释宪，这标配暂时处分，然后再4年级都走过3关嘛。行政院回应对复议案结果无感觉意外，也毋过拿被批评，定复议造成国家社会不安，更加向行政院长窦永泰发声，复议案无过就应该清洗。卓荣泰大概最擅长的事情就是提复议，还是厚着脸皮赖在行政院院长的座位上，这是国家的不幸。这摆选罢法修正案将定连锁加严条款，明定罢免案提期前，加连署提名册，爱护身份证将发明影本，没有他人雇主连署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，拘役还是扣薪代票100万以下罚金。那也立委吴宗宪强调，有严格连署才会提悬罢免的公正性，无希望在罢免结束了后，搁变做大告发时代。如果你今天去做一个违法的联署，这个都会将来会构成犯罪。联署书上面去伪签他人的名字，这个会构成刑法217条的伪造属押罪。选罢法连署加减修法，因为复议案否决，会等总统公告生效，罢免案连署法令会安怎适用？南亚立委王晓玲主张，二阶段连署都爱适用刑法附上身份证影本，避免无公平竞争。中选会顶2捌回应，刑法公布进前送件的罢免各阶段拢适用旧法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立法院长韩国瑜昨在咧院制协调会当中，当面呼吁总统赖清德停止恶性的大罢免。总统也用佛教接讲的菩萨为因、众生为果来回应，和在野立委解读做这总预算案和大罢免是有因果的关系。那总预算案呢，韩国瑜是希望行政院卖提出复议，用对解方式来解决。不过行政院强调会对这总预算案提出复议。赖总统的意思是要用总预算来换大罢免吗？前一天五院协调会，立法院长韩国瑜当面向赖总统建议，应该以民进党主席的身份，呼吁各方停止恶性大罢免，和赖总统引用佛经菩萨为因、众生为果回应。在野党立委解读是咧讲总预算案甲大罢免有因果关系。某种程度，赖总统的话就是总预算如果搞定了，我就可以让大罢免停止。那不就他露馅了吗？那就是他可以主导大罢免。他们希望透过大罢免的方式来回到他们过去美好的时代，就是一个麻非戒断症候群。你没有办法说服
民众给你更多的席次啊，让你能够所谓的完全执政，所以他错解了因果关系。会中国院了讲到总预算互人煽动，经济业务真歹实行。行政院长杜英台表示，行政院敢来当被动提出复议，韩国瑜是提出行政院莫提复议，改用对加减预算的方式改套。隔壁罗总统请两院院长协调后续改套营运方式，传出杜英台会后，随传消息予韩国瑜，表达希望伫送出总预算案进前，一旦确接联络，参详出全部而且透动的处理方式。怎么看韩院长说用追加预算处理总预算？我想这个社会、这个国家需要大家来集思广益，所以有人在做各种的努力，包括我们也都在进行很多的努力，希望这个努力到都会有好的结果。总预算的追加减有预算法79条的规定，民国91年。当年是因为岁入被大量的删减，以至于岁出没有办法来相对应的调节。立委指出，进前以对加减预算密步处理总预算案，敢若第2002年的时阵发生过一届，不过这届情况无同，法规嘛无一定适用。行政院是讲，会提出复议，希望立法院应该接受重新审议总预算案的三大无合理的所在，也希望未来两院会当有合理的协商机制。若是在野党话讲，罗总统除了5院的协调，更较应该推动朝野政党领袖的对话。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敢若表示，会看未来的状况再做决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讲到咱国内流感疫情继续伫咧升悬，顶礼拜全台湾类流感门诊诊就医就超过18万人次，是这10年来同期的新高，而且有增加128例流感重症病例，28例死亡，其中上届少年的死亡个案是伫咧南部无满10岁国小的查甫囡仔。疾管署也要提醒讲，最近因为这灯会活动、学校开学、气温降低等等的因素，这疫情传播风险也是有的，民众也是爱注意发生重症的风险。国内流感疫情继续有进步，顶礼拜增加128例流感重症病例，28例死亡，拢是以感染 A 型流感 H1N1 较侪。其中上少年死亡个案是南部未满10岁的国小查甫囡仔，本身有细菌的病史，无自本季流感疫苗一直1月中发病，就医检查发现是 A 型流感并发败血症休克，当时亲像有坏死性脑病变，短于1礼拜又完死亡。这是去年10月本流感季以来年纪上细汉的死亡个案。他的病况其实一直都没有改善那而且又发生了这个多重器官的衰竭，所以是在这个住院之后大概将近1周还是不幸的过世。疾管署表示，目前依然是流感流行期，加上最近各级学校开学，玩笑在灯会活动等人群聚集增加，疫情传播风险继续，也是爱落实各项防疫措施。在上一周的健保及门诊的一个就诊人次大概是18万多人次，那未来的1周或是下周，那有可能会是上下震荡的一个趋势，那我们还是在持续的观察当中。另外，疾管署也公布今年头一个本土的肝热症确定病例，是北部10多岁青少年将学期要甲家人到北部渔港食饭，无偌久就出现发烧等症状，就医检出伤寒杆菌确诊，目前由原来住院治疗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讲到咱国内这流感疫情，抑阁是伫咧流行期，国健署发现讲食薰的人，抑阁骗这二手薰的人，患着流感或者是流感重症的可能性，拢会增加。国内流感的疫情还未退，疾管署拜二公布，顶礼拜增加128例流感重症的案例，死亡个案增加28个，其中有13个个案无注流感疫苗。疾管署指出，顶礼拜因为类流感去门急诊予医生看的有18万1000多人次，这嘛打破10年以来同期上悬的纪录。因为近期呢会有元宵节的一个灯会的一个活动，还有学校陆续都已经开学，再加上最近气温呢比较有下降的一个趋势，那目前呢我们国内的一个流感的疫情呢风险持续，那所以还是要呼吁这些民众，尤其是高风险的一个民众呢，要尽早来接种疫苗。拒烟防疫过好年。面对流感，民众也要注意分开。国健署指出，平无食薰的人比起来，食薰的人得流感的可能性是5倍，甚至会影响到身躯边的人。因为白白拢是为着流感的囡仔，有接触二手薰的囡仔，重症带家互病房的可能性是4.7倍。你每天的香烟的一直暴露，那你的气道本来就是一直在每天在发炎的反应。当你得到感冒的时候，或病毒感染的时候，更容易感染。
然后更容易感染，而且感染了之后呢，更容易得到重症，而且更不会好，会更拖得更久。另外，疾管署表示，目前国内的公费流感疫苗约存1.3万桶，目前有照行政院的指示加买10万桶，打算上紧为2月20开始，予65岁以上时大、幼儿、慢性病患者等11类民众优先注射。疾管署提醒讲，国内要咧流感的流行期，民众要注意防疫。若是喘气有困难、胸坎痛等的症状，要赶紧到病院治疗。记者李玉凯台北报道。昨日下晡呢，伫新北的树林有一个患者雄雄甲消防救护人员踢，这消促会就讲，除了爱甲这防护装备保护设备以外，也着爱加强训练消防救护人员的危机处理能力，挺好提升家己安全。接到紧急救护，减少赶往现场，甲人送去的救护车，就伫这个时阵，查甫人煞雄雄掠讲。先坐啊！变我就知道了。患者情绪失控，用脚攻击在场救护人员，现场如苍苍。代志是发生伫新北树林，车到下晡1点外出勤的消防队员，无代无志煞互人踢，不过事后无愿意追究。现场为35岁男性患者，因失眠导致情绪激动。与父亲陪同上救护车时，突然出脚攻击现场救护人员。出动救护车救援类型各种拢有，包括交通事故、各种疾病、酒醉倒地路的老人跋倒、自杀跳楼、中毒、喝水都市，这拢是消防队员紧急救护的范围。案件包山包海，不过伫救护现场不时也拄到无理性的状况。之前有遇过，我们当下已经有安抚好，他突然就是又发作，情绪开始非常激动。可是那时候后面的救护舱只有我一个人。开始针对我做攻击的时候，我就赶快跳下车。如果反应不够快的话，可能会被他踹伤。患者走证行为除了乞求社会人士言语辱骂，基层消防嘛拄到互人掀嘴皮、出脚出手拍人，救护一直有危险的代志发生，爱安怎强化消防人员的救护安全力。防护装备一定是最直观的嘛，最担心的其实还比较不是简单的殴打之类，其实我们比较害怕的是刀具和枪支嘛，要有防刺的装备和防弹的装备。嘛爱补齐相关防护装备，消促会嘛建议落实训练，加强消防危机处理能力，防止冲突相关的同时，嘛爱知影安怎自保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今仔日开学，这新竹县政府新开一条快捷9号公车路线，也开始伫咧试营运。不过，今早起学生囡仔呢是等半点外钟，有原是等无车，问题出伫咧营运厂商疫节客运，这驾驶呢无正常来上班，才害这车帮无来。县政府紧急处理，废止这业者丢避经营路权，改由另外一间业者来协助。11是开学日，也是新竹县快捷9号公车头一天试营运，不过透早就发生状况。本来早起6点到6点半，伫胜利北街发车，现场差不多8个学生囡仔伫等，一直等到6点50，也是无看公车到位。竹北的孩子要去新竹市上学，常常都超过1个小时了。来这边等车等了半个小时，车子不是迟到，而是整个就没有到。原来是营运厂商以这客运的驾驶无正常上班，所以无如期发车。新竹县政府紧急处理，采用上严厉处分，废止以这丢避经营路权。在下晡赶紧改由另外一间业者接线客运代替。放学的时段4点半到5点为新竹高雄发车。即日起就废止我们这个易捷科技的这个快捷路线的经营路权的筹设，我们已经找到那个代驶的业者，那明天开始就会正常来发车。没有到班原因是因为身体不适，没办法准时出门了，一定是严厉的惩处了，因为这已经造成我们公司很重大的一个伤害。县政府新开的快捷9号公车路线，改由直线客运紧急营运，时间表原来有调整。上课的时间6点、6点半为胜利北街发车，下课的时间下晡4点半到5点为新竹高雄发车。下晡放学的时阵，学生囡仔已经会当顺利坐到车。它可以直达我的学校，这样就变得比较方便。因为之前的话，还要先搭火车，然后再转搭公车，可以试搭看看那个新的车子。快捷9号路线经过高铁新竹站、竹北成宜园区，也佫包含东海国小、新竹高工等真侪间学校。教理处卖看试营运的状况，变动调整，提升通学的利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
高雄这几年活动是办真济，吸引真济人去到现场行打。不过，这北高雄的景点公山之间伫疫情过后呢，这观光人数是哪来哪少。赵品仲认为讲是交通不方便所致，减少去意愿。这市政府打算要争取预算，对即马开始整修一年，希望提升观光的品质。工作人员伫大港桥边赶工，准备元宵节新一波活动。连续2年春节期间，高雄市政府推出超大型空气红黄色阿米吸引将近900万人，只卡完2礼拜，有450万人来爱河湾。很多元，然后我会觉得这个城市变很丰富。市区真侪展演活动带来观光的人潮，让外地游客感受高雄的变化。不过，郊区的公山之间，民众的反应都有真大无同。会比较想来这里吧，比较多接近我们年轻人一点的东西。今天开车上来就可以上来，来到天封闭了，现在整修了。特别来公山之间卖票口刷大观园广告，让游客讲实在真可惜。会当看阿公店水库，阁有以提琴为意象设计的天空廊道。公山之间自从18年开幕了后，上济有73万人来。不过疫情了后，人丁消退，即马都较无人来。你也无往人去行，你也无停车，停个车辆起来。开车以外，还要再转搭接驳车，尤其呢，它上面其实并没有太过吸引人的一些设施在上面。天空廊道行线边无够侪景点相连，歹停车也甲无特色，这嘛是问题。互公山之间煞变做来算一概念。市政府争取中央的预算，佮家己筹备4200万，切实开始观园整修1年。整建的范围包括打造第一平台入口意向、改建售票亭、新建公厕以及更新指标等等。市政府希望借由整修优化景观，提升娱乐品质。民代是建议会当连接4周围大小公山步道，强化在地特色，甚至纳入套装行程，互公山之间袂过干那是算一届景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来看这咸水芳仔拍活动正式起稿啊！伫现场呢，要大台南囡仔先拼先来拍头阵。这是台南市教育局邀请31间学校的学生来展现因所学的传统技艺，若有传承文化，也有结合创意的，现场是闹热滚滚。有囡仔跳电音三太子真有班，有传统跳古镇结合现代生活器具，真有家己的特色。佮有人西顶表演，增添现场闹起的气氛，真若像一场嘉年华。台南市教育局办大台南囡仔先拼先活动，隆重邀请31间学校来咸水武庙广场，展现因所学的功夫，嘛激发学生对本土民族技艺的兴趣。从2年级开始进去里面。在学习的时候，其实遇到很多困难，但是后来都会慢慢的克服，很有成就感。自己跳完的时候，有表演狮子的翻滚狮跟狮头狮尾的交换，然后还有兵器的对打。不只是讲会当互囡仔有一个会当表现的机会，甲因普通时所学的这传统艺术的文化的内涵，会当展现互咱所有民众看。啊，当然讲，这嘛是一个真重要的一个文化的传承吼。活动以创新甲传承做主题，无论是民俗舞蹈等，囡仔因拢展现对传统技艺的热情，嘛展现创意，替咸水芳仔炮活动拍头阵。另外伫庙前规罐炮仔吊起来放，嘛代表咸水元宵活动正式登场。新桥嘛少年煞咧示警，分成5条路线，沿路嘛有祝福出来献炮求平安，请真侪民众先来感受这款刺激感。网痛机啊！为什么要包？看哪一种？祈求大家平安赚钱安尼啊！在地人啊，然后因为习俗啊，对啊，每年都会来体验的，越炸越旺这样。活动为期2暝2日，会闹热到元宵暝。庙方讲要来参加体验的民众，定定爱做好防护措施，嘛强调大家千万唔通动炮，上少爱离炮声5公尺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全观众朋友来看过这新闻，讲到这哈马斯车10指控以色列违反停火、讲交换人质和战术的部分就先暂停。美国总统川普随出声，喊哈马斯10个中途进前要赶紧把人放出来。若准唔食这停火协议就无准算，效果是真歹暗算的。另外，川普也强调讲，伊会亲像这帮地产开发案同款，摕到这土地来重建加沙。不过，巴勒斯坦人是无权利搁再回来。If all of the hostages aren't returned by Saturday at 12 o'clock, I would say cancel it and all bets are off and let hell break out.
川设定伫15拜六中昼的期限，要求所有哈马斯甲全部的人质拢放出来，毋是3个2个分配，是要拢总放出来。若是无照办，代志就大条等地壳爆发。川认为所存的人质应该大部分拢已经死亡，直接进行放出来人质拢互哈马斯扣毒。嘛讲停战是伊的主张，以色列会当推翻。同时阵嘛无排除出兵加沙的可能性。另外，伫接受福斯电视访问的时阵，川普搁再讲出互人着解的话，讲袂互巴勒斯坦人转去加沙，会另外搁起安全的住所，互这190万的人住。强调美国每年付军的埃及甲约旦几若10亿美金，应该会当含因达成接收的协议。In the meantime, I would own this. Think of it as a real estate development for the future. It would be a beautiful piece of land. Would the Palestinians no have the big right to money return? spent. No, they wouldn't because they're going to have much better housing. 川普清空加沙走廊，甲巴勒斯坦人抓走的主张，和以色列球派同款。啊，毋过无论埃及还是约旦这个出兵国，早就拒绝。人权团体讲，这种做法哪像缅甸军方捆着罗兴亚人，是种族的清洗，这种战争罪。This would be ethnic cleansing. The legal term would be forced deportation, forced expulsion, which is a blatant war crime, a violation of Article 49 of the Fourth Geneva Convention. Now, Trump tries to dress this up as a benevolent humanitarian purpose. 哈马斯伫吹责指控以色列妨碍救援物资的补给，和加沙民众上北要转去故乡，暂停这礼拜六的换人，双方互相指控违反停战协议。以军已经加强备战，川普威胁和双边的民众更较不安。加沙南部的民众惊战火再起，拢在囤物资。以色列人质的家属和支持者是伫特拉维夫示威，要求以色列政府绝对袂当放弃停战协议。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。美国搁再发生一飞安事故，一台商用客机伫咧台湾时间今早起要6点的时阵呢，伫美国亚利桑那州红红城附近的机场飘落来，却因为这倒边的起落架故障，害飘落来，还搁伫咧走的时阵呢，触角把位弄到另外一台商用客机，造成1个人死亡，5人受伤。这已经是2礼拜来美国第4站重大的飞安事故。救护车紧急出动，去事故现场抢救受伤的人。出代志的235型商用客机，车载为德州奥斯汀出发，目的地是红红城附近的斯科茨戴尔设立机场。想袂到，出代志的235型商用客机，因为倒边主要起落架故障，造成伊伫降落了后冲出跑道，弄到伫天气边另外一只原有200商用客机。这件事故也造成这个机场被逼关6点钟。I can tell you that we have 5 souls, 1 DOA, 2 immediates that have been transported to local trauma centers, 1 delayed stable to a local hospital. 这个意外死者是出代志的235型商用客机飞行员之一，因为事故迄当时冲击力上大，规架飞行机是卡伫避浪的另外一架飞行机的尾流，救援人员用几啊点钟才将罹难飞行员的遗体搬出来。另外也传出这架客机是登记伫美国当金属乐团主唱范斯尼尔的名下，不过伊本人并无伫飞行机顶。On behalf of the City of Scottsdale and the Scottsdale Fire Department, our thoughts and prayers go out to everybody involved in this incident. 这件飞安事故是我2礼拜以来伫美国发生的第4件重大飞安意外，包括1月底美军飞行直升机甲华府另外一架客机伫空中烧弄，67人死亡。同款是1月底费城的医疗专机摔落来，也造成空中甲地面有7人死亡。另外2月初阿拉斯加北领航空小型飞行机也伫阿拉斯加外海坠落海平上，机顶10个人无人活着。公司新闻王如梅编译。美国总统川普车站签署行政命令，对3月初时开始，所有入来美国的这钢铁、阿鲁米制品拢要扣25%的关税。上主要的进口来源是加拿大、巴西、墨西哥，其中这加拿大呢，去年就占进口价1半以上，冲击同款是上大。针对着美国的措施，加拿大的生产商协会就呼吁政府必须爱反击。Do you understand what that means? It's a big deal. It's a big deal. This is the beginning of making America rich again. 川普车站伫北京办公室签署对所有的钢甲阿鲁米进口品扣25%关税的行政命令。3月初时正式实施了后，所有进口的钢甲阿鲁米拢会变贵。川普讲安尼会当提悬国内的生产量。另外，消费者敢会爱为高关税付销的问题，川普讲将其买颠倒会更较俗。
美国更加阿鲁比进口的前3大主要来源，分别是加拿大、巴西、墨西哥，其中加拿大今年去年就占进口额的50%以上，受到的冲击也上大。以加拿大去年出口美国159亿美金钢铝制品为例，加拿大可能会封扣40亿以上的钢铝税。创新科学甲工业部长尚平辉伫 X 发文表示，这完全无合理，会全力支持加拿大的工业甲劳工。伊也当咧甲国际合作谈判进行协商。加拿大钢铁生产商协会讲，这是无公平贸易，呼吁当局爱互因严厉反击。You know, I really am upset to be in a situation where I have to call for heavy retaliatory measures, fast retaliatory measures, and impactful measures against our largest trading partner. 2018年，川普第一任期时，对所有进口钢铁扣25%关税，铝关税是10%。不过，澳洲、加拿大甲墨西哥等国家经过谈判和合面，澳洲总理艾班尼斯10日伫甲川普通电话了后，宣布澳洲更加阿鲁比会和合面。川普事后也证实这个消息，理由是因买真济回零机。川普的加税新政引起大件商品市场的动荡，金融市场无确定性升悬，推升避险买盘。国际黄金计数各改写历史新高，每盎司徛上2906块9角3美金，有希望挑战3000块美金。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美国呢要加这进口钢铁、阿鲁米制品扣25%关税，不过专家是分析讲，咱台湾袂记美国钢铁伫2018年时阵就依照着贸易扩张法扣25%的税率。那从美国来落实对顶关税，台湾等于是和别国同款，对台湾的钢铁业影响无大。就千多的高温钢材伫生产线顶慢慢成型，台湾钢铁业早伫2018年起，遭到美国依据第3级条款规定，进口美国的钢铁制品增加25%的关税，阿鲁米制品增加10%的关税。依照经济部贸易署统计，受影响的钢铁出口项目金额就达到13亿美金。外交部将持续配合主政的经济部以及相关的部会。那透过驻美国代表处了解该关税措施的详细的内容。经济部也强调，甲钢铝业者保持密切联系，佮关注美国关税政策后手的具体细节。观察过5年台湾钢材销美国出口量，2019年疫情进前146.6万吨，923亿，一直到2024年渐渐回稳，出口量达到159.8万吨，金额1173亿。台湾是美国第8大进口来源国，并没有那么大的份额，相较于这些其他的国家。那日韩事实上，他们很大一个部分是所谓的汽车产业，汽车产业会用到所谓的钢材，对我们的影响相对比较小。中钢工厂长兼钢铁工会理事长黄建志也认为，过去根据第3级条款实施25%到10%关税政策，台湾本来就无伫合并国，那全面恢复到25%的关税，等于是各个徛的点是同款的。就是我们直接销美国的其实数量不多啦，但是我们很多产品销到国内的下游业者，他做成产品，销到美国那个数量当然是比较多，那如果要影响的话，是这方面影响比较多。中钢提醒国内下游厂，包括 API 油工厂、手工区、汽车零组件等用钢的产业，敢是受冲击有待观察。专家表示，台湾部分下游厂商，若进口钢材来自中国无排除，拢会间接受到冲击。另外，伫美国有设厂的大成钢，原料有原是外国亚洲进口，涉及有限，真正受益者，恐惊也是伫美国当地设有炼钢产业的跨国大企业，也是美国本土业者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国军要提升这北台湾的防空能力，和美国签约开249亿，买3套国家先进地对空飞弹系统。第一套有机会在今年交会，按算2034年进前呢总来交会，包含着123粒中天空对空飞弹和雷达系统，未来会部署在上北地区。学者是分析讲，这防空系统呢会当反制中低空的威胁，而且这雷达也会当掌握着中共的无人机和爱国者飞弹来整合。强化着首都款的防卫。台海持续不安，国防部昨日发布，查到32架次的中机，其中有22架次超过海峡中线，走来台湾北部西南空域，各中南8架，公务船1架，持续伫台海活动。另外，各2粒空飘气球出现伫北部空域。
面对中军加强台湾北部的情势恐吓，国军强化北台湾的防空战力，政府采购网初则公布国标资讯，国军和美国签约，开249亿采购3套 NASAMS 国家先进地对空飞弹系统。NASAMS 系统跟陆射加尔系统都属于中低空的一个防空作战武器，那么两者的侦搜跟作战效能都各有范畴，负责防护重要的目标，可以相互搭配，那么增加敌人反制的一个难度。国军买3套 NASAMS 系统，第一套上紧今年运交，预计2034年进程会全部拢运交，包括123条精定型先进中程空对空飞弹，甲雷达的采购。NASAMS 系统会当搭载各式的防空飞弹，射程50公里，射宽14公里。利用地点伫台北上线新北淡水，代表未来的部署双北，提升首都的防空能力。一个雷达 signal 里面，你知道里面因为有其他的 intelligence， 里面有6架飞机 ，OK， 你就往上发，那这些飞弹在天上自己会去找目标吗？发生战乱了，我们的飞机上不了空了，对，它就装到陆地上装备，还是可以防空。我们不是只有单纯买它的一个飞弹，重点是雷达这一块。那透过雷达的话，我们现在对无人机最重要是一个锁定目标，是接近俄乌战场。当你听到无人机或发现无人机，可能火炮早就已经过来了，所以会变成我们要如何去提前发现无人机去进行一个应对。或者讲，NASAMS 系统甲爱国者飞弹，拢是雷神公司的产品，未来会当整合运用。展望未来 ，NASAMS 和国产的陆军剑利飞弹，款这中低空的威胁，若爱国者3型的飞弹、天宫3型飞弹，负责中高空战的防空重任，经过更加完整的防空黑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海军600舰队有一个姓杨的阿兵哥主动表示讲，因中国籍的妈妈捌替办中国身份证，落要过期，想要搁再改订办。国防部协助这位阿兵哥保留中华民国身份，这移民署也初步认定这是特殊的案例。不过有立委是烦恼讲，若准有人故意替人办这中国身份证，问题可能会真歹处理。海军伫台海前线守护加远。不过，却标出有官兵持有中国的身份证，时间有到10年，引起关注。海军168舰队有一个志愿役姓杨的上兵，顶一日伊主动汇报，讲伊事先唔知影情形。伊讲因老母是为中国寄来台湾的，因老母过去替伊办过中国的身份证。2021年过期失效了后，又搁要替伊订办，伊才发现代志大条啊。由陆配母亲径自取得大陆地区人民身份，本部已协助杨兵向内政部移民署提出保留中华民国籍意愿。两岸条例规定，任何人不得同时拥有大陆身份和台湾身份，两者只能2择1。根据两华人民关系条例规定，咱国民众伫咧中国，若是有徛户口、有中国的身份证，或者是有中国的护照，台湾的户口就会去互注销，会失去选举、罢免、甲做军公职等等的权利。移民署初步认定，这个姓杨的上兵是特殊的案例。不过，国军有中国的身份证，唔但打击国军的形象，嘛有可能会去互中共摕来操作人质作战。立委烦恼讲，替别人代办中国的身份证是国安的空旁。那他是不是可以帮任何的人，甚至是他们想要制裁的人，故意去帮他办中国身份证，借此来达到法律战跟舆论战的目的？两岸本来就是因为制度不同，有很多争执的地方。怎么去求同存异？目前中国的配偶人数有到38万人，摕到台湾身份证的有超过15万人。有国安人士分析，中国的配偶替伊寄来台湾了后生的囝办中国的身份证，未是头一个。军事专家认为讲，这虽然是姓吴的案例，不过中共渗透的手段是百款，千万都要看明切咧。有人说啊，他是不是一个潜伏的间谍啊？你不可以有任何一点的这个蛛丝马迹或把柄让人家抓到。我怎么会去办一个中国的身份证呢？对不对？这是不合情理的。调查局会把这个案件看作是国安的警示，会把有中国身份证、居民户口破坏咱国民众函送内政部调查处理。另外有风声讲，咱台湾有2搭招募咱国民众去中国办证，中国有3搭。陆委会指出，业者协助代办。涉及无经过许可，甲中共的部门合作，会当罚10万以上50万以下罚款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
世界12强棒球赛表现正赢目的捕手林家正，也伫咧世界棒球经典赛自计赛36人一份名单内面。不过今仔日林家正伫颁奖也宣布，已经和美国职棒运动家队签约，也是头一届参与大联盟的春训，确定会辞掉国家队的一份，还佫参赛。林家正伫世界12强大红了后，未来去到正人关心，伊真侪解表示，也是想要去美国职棒拍拼。在伊伫面册宣布已经甲 MLB 运动家队签约，也得到2019年入美国职棒以来头一届大联盟的春训，是替经典赛自计赛的一份甲参赛，造成国家队甲教练团的无方便，感觉真失礼。伊也佫特别感谢中职会长蔡其昌。我们是祝福他能够在大联盟上去就不要下来了。希望林家正各为国家队拍拼，不过这个选手要继续对望。蔡其昌希望林家正去咧大联盟就唔通落来。自计赛一份名单4个捕手扣除林家正，还有高宇杰、张孝宏甲陈忠武。球评是讲3人开训就入队，会当提早了解团队互因投手的资料，无需要先烦恼投捕配合。如果这次他慢慢的才回来的话，其实那个时间会有点太紧迫，反而让现在这3位已经掌握蛮多选手跟蛮多球队的近况，还有外队的资料的这3个人，我觉得应该也不会说差到非常多。球评嘛指出，虽然伫国外的少年投手有几多个一个毕业就出去，不过出国前拢是有10倍的资历，这个会当甲学长甚至是细汉时啊钦佩对象做伙拍球，会有真侪引导甲帮助。他们这个世代，我的观察蛮敢冲的，搭配有经验的学长，后面好像有点均衡 balance 的效果，拉他们一下，那刚好我觉得会是很好的一个效应。中职表示，教练团拢有甲各球团参详球员的使用规则，像讲12、13大韩交流赛有卖票，伫美国的投手都未上场；像讲伫外国球员报道的时间，伫倒一场关门练习赛去模拟比赛状况，拢爱照一个开始规划甲安排来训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等台湾的模型查甫选手林旭廷，也个阿尔及利亚选手克利夫，伫2024巴黎奥运摕到金牌。国际模型总会 IBA 非常不满，就宣布要对迄当时声援2个人的国际奥会采取法律行动，而且雇用美国总统 Trump 找5签署的行政命令来合理化所提出的刑事诉讼，强调唔是针对选手，是积极这国际奥会放行参赛决定。性别的风波直直讲价。根据美联社报道，国际目前总会随即宣布，要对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采取法律行动，原因是不满国际奥会允准台湾的选手林旭廷、甲阿尼吉比亚的选手克里夫伫巴黎奥运参加比赛。因为这几日，大城市美国总统川普禁止跨性别的选手参加女子的运动赛。过来，国际群众嘛要提诉讼。林旭廷的教练曾志强真无奈，出来批评国际群众。我觉得他做这个举动是很愚蠢的事情，他就是想要找一个话题跟 IOC 对抗嘛。我觉得他比较恶劣的是这样子，就是一直朝人家的性别人身攻击，老是来污蔑我们的国手。这是我们没有办法容许。新北市长侯友宜支持新北的查某囝，那批评国际模型总会的抹黑，前职业模型协会理事长嘛是前亚运的选手过期来，嘛对林旭廷赞声，认为 IBA 不应该质疑林旭廷的性别。体育署是维持一贯的立场，强调讲林旭廷就是查某的运动员，希望民众唔通搁质疑。台湾的运动选手大部分都是从国中、高中、大学。10几年的经验累积下来，才能当国手。如果他是男性，他不能参加比赛了。国际模型总会声明讲，照瑞士的法律，任何对着选手构成安全风险的行为甲无作为，拢要受调查。正做提起刑事诉讼的理由，唔是针对选手个人，是质疑国际奥会的决定。不过，2028年的洛杉矶奥运，敢会甲模型纳入比赛的项目？今年顶半年就会有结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台湾的 Starbucks 昨暗伫咧面册公告，因为这原物料成本起价，对今仔开始这咖啡饮料呢，拢会起5块到10块。目前7-11含专家超商表示暂时袂来起，路易莎含卡玛也拢讲会看情形做调整。
全球咖啡豆机会最近一直在起，当然台湾星巴克也依序经袂掉这届的成本起价。青雅伫面册公告表示，受到气候反常和国际情势影响，为反映部分原物料成本，对10日开始，部分商品是小可起价，亲像现煮的二色甲每日精选的商品起5块，茶商品甲生冰绿商品调整10块，专门市内容继续添杯，全部饮品是调整5折优惠。斟酌一下要不要多花这些钱。性价比方面可能没有达到我想要的，对啊，比较少去。观察全球2大咖啡机会交易所，其中的美国州际交易所咖啡豆机会会计销对去年2月12 195.6美金，一路是创甲今年1月超过300美金，2月初早来到431.95美金。其他的咖啡业者是坦白讲，最近伫商业豆甲机会豆确实有听讲起价，影响咖啡豆原物料调起价，加深中小型咖啡业者经营难度。大型连锁业，我觉得造成的影响，我个人认为不会太大。但是对这种中小型的这种个体户，那会不会淘汰掉一部分？我认为肯定会。对台湾星巴克起价，国内的便利商店亲像 7甲全家拢无要起价。85度 C 回应讲，目前是继续经，成本压力大。陆耀沙表示，3月了后看情形，考虑敢要调整。卡马咖啡是无继续调整的计划，未来会看咖啡原物料的市场随时修正。星巴克它可能是开了第一枪，但是接下来呢，其他的咖啡业者应该也会有陆陆续续涨价的一些状况出现。巴西政府农作物预测机构预期在未来3年产量会大幅下滑4.4%，因此这个都推升了咖啡豆的价格。有专家认为讲，面对咖啡豆原物料调起，其他的咖啡业者可能会选择唔起来扩大市占率。只是咖啡的计销起价，恐惊互爱啉咖啡的人开销受到影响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旧历正月15上元也就是元宵，即天呢，照传统呢，就会传这圆仔来拜报食圆仔。不过医生也要提醒讲，这圆仔热量真悬，个好消化，民众要食就要准则，尤其是有这慢性病患者，上好是食无包糠，才袂对身体造成负担。大人囡仔同齐摇元宵，算甲真热痛。旧历正月15上元暝是新正了后头一个月圆的日子。照台湾古早传统来讲，元宵节过才会当讲是过年了。也有人讲元宵节是小过年。传统习俗，民众会伫即天食元宵圆仔，代表过年人团圆。元宵节到咱小过年啊，做是食无济啦，迄顶吼，咱是食意思的啦。包啊烤食啦，嘿啦，迄内底有迄落有麻啦，啊有红豆啊啦，吼。即几天天气冷湿湿，食一碗小小的圆仔汤，毋但身躯温暖，也加添过上元节的气氛。但是病院护理师提醒，圆仔是用糯米落去做的，热量悬，嘛较歹消化。民众欢喜过节食圆仔，毋过量就爱准则。大家常看见的红色的、白色那种小汤圆呢，没有馅的那种汤圆，一颗呢将近大概有7大卡的热量。那最常见的，大家像我本身也很喜欢吃一些有馅的，比如说芝麻或者是花生的，它的热量更大，一颗大概也就将近74到78大卡，所以还是要建议民众呢，在元宵节吃汤圆呢，还是要适量哦。护理师表示，食4粒有包糠的圆仔，就等于一碗白饭的热量。油分、糖分嘛拢真悬，有糖尿病、痛风、腰子病这慢性病患者，上好是食无包糠的圆仔，才袂对身体造成伤大负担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针对台湾这几年大学生教育成绩的问题，清华大学用大数据分析2016到2023年，以困难度和投入时间来做标准，研究6260个学生，发现讲这成绩表现愈好的、愈愿意去挑战愈困难的课程，袂去想讲要求分数较悬、选较简单的课程，打破外界对大学生选课行为的想法。学生专心听老师上课，哪听哪做笔记。清华大学针对大学生选课内容做研究，发现成绩愈好的学生，在选择专业课程过程中，愈重视学习的内容，较愿意去选修较困难的课程。给分的
甜度嘛，不能说太夸张，全部都很低分或全部都很高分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很难去确定说我们最后面学到的东西是不是扎实的。倾向就是希望说可以真的学习到东西，然后可以带得出去，然后在业界也可以发展自己的所长这样子。困难课程呢，是我非常想要去挑战和学习的，因为我觉得困难课程对企业来说可能会想要知道说，那这堂课程我是如何去克服啊，或者如何去学习的。对清华大学学生的回应，会当看出学生所重视的是敢有法度学到实实在在用得到的知识。这份调查报告是以2016到2023年之间，对28000门专业课程当中的6260个学生去做的研究，以困难度甲上课需要的时间做标准，来分析学生对各种课程的学习表现。调查显示，就算是较深的课程，学生也是愿意修课。不是干那为了要摕冠分加学分，大概都是基础理论型的啊，比如说一些数学类型的啦，或者说一些物理之类的啊。那这个它本来就是具有比较艰深的一些理论，所以学生在修课的时候确实要花很多时间。但我们也发现他们其实也愿意投入，所以修的都还不错，成绩也都获得很好的一个回馈。那些资料呢，当然就是会跟这些老师们来做分享，那提供给他们一些基础，来看他们需不需要做在教学上的一些调整。清华大学指出，透过这项研究，除了初步掌握学生选课的兴趣，在未来会当协助学校调整课程规划，设计出符合学生需求的课程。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。为了保障乘客安全，台铁决定伫柜台设柜台门。今年1月先伫咧高雄车头第2柜台测试，若准顺利会继续试办，明年6月进前全部完工。列车检索经过拄啊设好的月台70门入来车站，台铁跋落铁基路的事件不时发生，加上考虑新庄甲有回旅客的安全，台铁决定设月台门，第一个70门就设伫高雄站第2月台，车班较少，主要停漂亮列车的比侧。开启列车车门，那缆绳会跟着车门一起往上。那旅客上下车完毕之后，然后缆绳又会降下来，让列车开出去，这样子有自强号。有莒光号的长度都不一样，而且这个月台还有一些弯道，所以采用这个设计就可以迎合所有的车种。旅客伫月台边等列车进站，台铁车种多，各车站的月台条件嘛无同，所以上下升降的设计会使配合各车种甲月台。根据了解，原定去年底动工的月台门，因为招标问题，到今年1月才动工，总经费将近1亿5千万。大站这边应该比较多，就是管理人员，就是可能会有保全在这边走来走去。可能小站的部分需要加强，在这个附近比较明显的地方做一些先导比较好，不然这个好好的东西为什么这样弄，变得很不好看呢？旅客看法无同，但考虑安全问题，若第一个门测试顺利，台铁准备明年6月进前会完成全屏的设置做试办。毋那月台门，台铁月台连接高雄捷运的通道工程嘛伫赶工当中，估计上近4月会使启用。公司新闻单环务柯正俊高雄报道。为了要发展淡水的观光，这淡水高级博物馆公布，对拜二开始提供业者公开标租淡水海关码头，会当使用这2700多平的空间，一年租金是280万。不过有学者是不多认同，认为政府机关不应该有利益关系，颠倒是爱做好这高级维护的工作。优美的歌声和来来去去的游客，让淡水海关码头的景致变甲真迷人。以后才有可能变甲更较热闹，因为淡水高级博物馆决计对拜二开始提供业者公开标租，一年租金大约280万，通租4年。博物馆希望选出上适合的新租者。它比较适合像摆市集啦，或者是做一些户外的咖啡厅，或者是餐厅，乃至于说有一些表演活动都很适合。淡水海关码头是100年的历史古迹，附近就是红毛社、小碧宫等等的重要文化景点。淡水海关码头占地2771平，是清朝对外的重要港口。园区内面有2座日本时代留落来的仓库，这拢是公开标租的范围。淡水博物馆希望业者的手法会当带动淡水的观光，不过就长期关心文化保存的学者表示无遐多认同。即摆要甲委外做餐厅，我是感觉讲，政府应该来思考的讲，公共设施应该来甲做甲教育有关、甲文化有关，甲这个社会照顾有关，
卖甲这个政府的设施来甲做这甲餐饮有关啦。学者建议政府机关应该先做好古迹维护的工作，重视台湾革文活动，甲淡水海关码头发展做革文场所，也是历史博物馆，才会当确保淡水的历史价值，顺续带动淡水附近的店家生意，这是一兼二顾的方法。记者陈阿选柯敏哲新北报道。屏东潮州的地漂公村圆环，去年负责交通部列作是需要改善的危险路口。本体屏东县政府是准备要将圆环拆掉，改善这车路漂线，也佫护持。不过，虽然传出讲地方民众唔敢反对声音，网络顶头投票有9成民众支持保留圆环。即马是要拆也唔拆，县政府准备要将方案送到道安会议进行讨论。对这边看，两三个路口拢有车线线咧出来，但是奥多拜甲汽车相争路线无要相让。另外这边奥多拜伫边仔等几步，找无旁通好车入去。潮州的公村圆环因为欠缺车红灯甲标线的指示，常常发生交通事故，红列做需要改善的路口。县府原本过年了后要拆圆环啊，但是即摆暂时无要动工，因为地方有无共款的看法。现在的车流量真的有点大。然后再来是大家对于圆环的规则，其实在我的认知上，其实大家对圆环的先后使用的方式，其实不是那么的了解。因为其实我有段时间是走路来，我真的觉得很害怕。可以保留又可以减低肇事率的，当然是最好啊。因为公村圆环是连接外县市、外乡镇出入潮州的重要路口，车侪佫欠缺配套措施，才会常常有事故。县府表示，原底就有规划拆甲卖拆两个方案，考虑降低事故的比率，才会决定要拆。现在地方有意见，因也尊重，邀请专家来规划，才送过道安会议来模拟。的方案跟那个小飞的方案，其实稍做修改或调整，又可以达到改善交通的目的，两全其美。我们是乐见其成。哪天停电，或者是号志莫名其妙被发生车祸被撞倒了，我没有号志了，我号志不能运作啊，怎么办？啊，谁要停谁，谁要让谁，这又是一个问题啊！啊，我圆环都不一样啊，我圆环即便我号志挂掉不能运作了，民众就乖乖的按照圆环的绕时规定去做。民众讲，附近的小林滨圆环重新规划车道甲围线了后，逐个月事故发生率减少58%。那会当亲像安尼，卖拆圆环，佫会当改善交通，是上好的结果。记者柯卡祖、柯昭勇屏东采访报道。伫咧台东真侪野溪温泉，即马金轮溪也有出现温泉咯，声袂少游客来浸。不过浸这野溪温泉，就要注意讲这溪水的熊涨起来问题。县政府也呼吁民众要注意安全，也禁止民众甲车驶到溪边。台东县太麻里乡金轮溪15年前无落溪洪灾了后，野溪温泉互抢落来的土石带起来，消失真侪年。去年有民众陆续发现溪内又搁出现温泉，而且因大石头四边形成一个温泉水池。即马起未少民众和游客来泡免费的野溪温泉。就是推荐的啊，就是来这边野溪来泡看看。景不错，这部落很特别。县府水利科表示，金轮地区的温泉水位并无变化，溪流的浮出温泉可能是这几年山区落雨抢掉溪床的土石，而且河流水也变济，代表的温泉水对溪床的芳浮出地面。不过泡野溪温泉，若准拄到山区大雨，溪水沉流会有危险。即马天气当咧寒，泡野溪温泉的民众增加，县府已经打临时的广告，提醒民众要注意安全。民众要去戏水的话，我们目前是没有相关的规定可以去禁止的啊。但是我们会在相关的进入的路径去设置相关的告示牌，提醒民众要注意自身的安全。县府也提醒民众千万唔通为着泡免费的温泉驶车入去溪床，若无按照水利法规定，会罚2500到5万块以下的罚金。另外也呼吁民众要有公德心，把粪扫提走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阿里山的木材拢会运落来到这嘉义市，即寡商户因为芳气唔惊糖酒，所以早期呢拢用伫咧家具和建材。这嘉义市商户小路协会注心收回收这些老厝拆落来的材料，重新改创作，那保留这珍贵的木材，也互嘉义市这个木都除了有建筑，也有技术的展现。伫回收上来旧材料顶面用小的物色笔来画图。这一幅一幅烧伫过木顶面的图，是嘉义市过木烧路协会的作品。因希望透过展览的方式，
问下保存珍贵的材料，嘛互较早的建筑废弃物有新的运用。在摕的过程中，这物件咱若无甲应用，伊会摕去烧掉嘛。咱来用最好的能源，搁来甲烧最好的物件，所以咱会感觉做唔甘的。毋则讲咱来用这个扫蜡方式，甲这个块木呢，搁做一个过程了，就会甲保留落来。在咱的作品当中，有的画伫食饭的饭桌啊，有的画伫倒拖内底。协会表示，一般材料甲过木无共，用过木来画的时阵较了工，不过画出来的作品是更加好。块木的精油它会纯啊，所以你烙的时阵会比较不好烙。好，那一般的木头的话，就是比较容易碳化。好，伊袂让像讲咱的块木有油质。好，啊，你深浅的话就会勾勒出。比较不同，这是家己的特色啊，因为把这个旧的块木用来做这个沙漏画实在是无简单啦。家己较早嘛是过木上侪所在，迄当阵真侪老厝或者是家具，拢会用过木来做材料。协会经过10年的努力，甲回收的旧过木改造做一件一件的艺术品。协会表示，这场展览暗算到23号，3月计划要去日本展览，要向外国来展示家己过木的历史甲艺术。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。全国观众朋友做法来看明仔载天气。基隆、台北、桃园、新竹对14度到21度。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南投、云林对14度到18度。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对16度到20度；宜兰、花莲、台东对16度到21度；平湖、金门、马祖对12度到18度。预估未来3天的气象。节目最后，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，我是嘉豪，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。生活中常常用得到的红门裤，请问红门是咧讲倒一国的人咧？